因为和平公园是屏东县政府的用地了哈，那所以我们在跟县政府这边，跟他商议，然后县政府也答应了在和平公园这块土地，来新建活动中心。目前整个案子也经过，因为我们申请活动中心是跟卫福部来争取经费的哈，那因为我们是用希望日后，在中正华山这两个里能够有一个老人的一个长照中心。那方便老人在有一个平常能够有一个日间托老的一个机构啦，就是因为目前台湾老年化的那个趋势啊，慢慢的明显，老化非常的严重，希望在就近能够让老人家就近能够有一个场所，能够到那边跟一些一样是语法族的朋友，大家聚在一起用个餐参加一些卫教的一些课程，然后说做一些。促进身心健康的一些活动，需要有这样一个场所，所以我们用这个理由跟卫福部争取，目前也争取到了经费哈，争取到了经费，相关的建造都申请核准，但是在开放之前，因为地方一直有不同的声音一直不同的声音，希望公所这边再审慎的考虑一下，但目前公所。既然你主要这部分，但是我没有预测立场，我们希望说还是一下听听这两个人的理民，大概你的意向、你的意愿、你的意见到底是怎么样，提供给公所做参考。因为公所这个活动中心盖不盖，基本上跟理民跟市公所其实都有密切的关系。我们希望说慎重一点，所以才召开这个说明会，然后听听大家的意见。这两个人不给他好处的，不合作别谈。不会往我走，我来就是台风，来就是台风。但是，那我们现在比那件事，我一定还在做，会教给他你上天的上来，这是我无法我做的。不管哪位，你也是什么，地方上去上去，你当初这样吧，那个感觉，那个处理来处理。每天都在和平公园散步运动，对，很喜欢和平公园那个地方。其实我们知道和平公园从最早之前到现在一直维护那个地方，实在是真的很不容易。那现在和平公园里面有社福馆那个圆形的建筑物，然后还有那个长青学院那一栋建筑物，然后之后还会有共融活动游戏中心。对，那小小的那个和平公园区域，现在目前全部都是铺，几乎有一大半都是铺那个透水砖嘛。对啊，对啊。那其实公园就是要像公园一样，要有绿地，要有树木。对，那我们希望也能够维持那个和平公园的美丽。其实，和平公园那边，它已经有基本的设施了嘛。是。对。那我觉得说这个问题，其实有这么多人去反对他，一定有他的道理在。对啊，那当然支持的也会有。那我们很希望，这个愿景就是那个里民活动中心的成立，对居民的照顾，但是是地点的问题。我们不应该牺牲绿地、破坏公园，然后来成就这个那个里民中心的成立。我觉得这两个问题。应该市公所要再去很审慎的思考，可是最后市长直接的回答就是说，这个建案已经发包了，所以还是要动工。我觉得他们根本就不去解决问题，直接就是用这样的理由来处理这个问题，让两边的里民能够让两边里民这样子的对立。我觉得市公所市长真的要好好的检讨。那一个里民活动中心，华山里跟中正里这么大的一个地方，
居然能够真的都找不到一个里民活动中心吗？上任市长三次，然后新市长一次，然后这一次是直接召开说明会。但其实应该是说，在法条部分，他们有原先是有说要先解决这些疑虑，再来确定动工。但现在并没有解释这些疑虑，他就仗着已经发包了这件事情，他就直接要做。那当时为什么会去做询问？为什么打电话里长？是因为一般我们讨论。你讲这你要做工程，至少外面有个工程公告，什么时候完工，这里要盖什么，然后大概样子，不是有个设计图长在那边吗？完全没有，它就是纯粹围篱笆铁皮起来而已，然后留一个出口，你完全不知道干嘛，所以我们的里民才会去询问，就一询问才发现原来做里民活动中心，而且发包了，所以我们在我们去年十月一知道的前提之下，就已经是发包状态，所以我们其实已经是亡羊补牢了，但其实那个过程还有非常多，讲真的是黑箱作业啦，他们临时更改时间。临时说他不出现，临时叫主秘来开会，对，那个都是非常，那已经是没有人权的事情。我讲真的，十二月份的时候有一场会议，对，已经寄了通知单，那大家都请好假了，你知道年底工作很多，要请假真的不容易，大家也都牺牲自己的时间，然后来参加这个会议。结果我们到的时候，他跟我们说，哎，我们前一天有在你们信箱里面。放了一张纸通知你们说改日期哦，是改在礼拜五哦。请问礼拜三的会议在前一天临时改到礼拜五，放个信箱在对，塞了一张纸在信箱里面。市公所是这样做事情的。那我们今天，我觉得我们要一再要强调，就是我们不是反对建造里民活动中心，我们支持里民活动中心，对，而是地点应该要应该在公园，应该要排除所有疑虑，你应该要做缜密的规划，你应该拿出你的整体计划书、你的绿复绿这些，你都应该要审慎的思考过，你才有办法做。所以我们真的不是不要服务，我们要服务，但是你应该想清楚到底应该在哪里。我们希望我们的公园跟我们的活动中心不是二择一。就是目前我们在法律的部分啊，我们有找到是关于都市计划法的立法，然后它有规定说，你要新建这样子的一个在公园内新建一个这样的公共设施，在公园内你要去新建这样子的活动中心建筑物是 OK 的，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你要申请的话。必须有两点很重要，第一个是你要去提出整体的计划，对，那第二个是你必须它盖了以后啊，它的面积，它的绿覆地，就是说你的不管是植栽或者是树木绿地等等，这个所占的面积要是公园的一半以上，但是这两点就是目前市公所都没有办法提出相关的证据。然后另外就是说，我们所知就是公所现在引用的是地方的法规，就是屏东县政府的公园自治条例。那这个他引用这个法规是说，哎，这个自治条例有说，如果有必要的附属设施是可以在公园里面设立像活动中心这样的建筑物。可是我们的了解是说，我们刚刚提到那个都市计划法，它是中央的法规，为什么市公所它不去遵循市公中央法规，要去提相关的资料，然后去跟县府做申请，而是直接是用这个地方法规自治条例，是说，哎，我们在这里新建，这样没有问题，不需要跟县府申请。我们就是有在实体还有网络上都有去做联署，那我们现在就是做了联署的资料，就是有超过500个朋友是支持我们将在公园里面不要去新建这样的一个建筑物，然后维持绿地。对，那我们所收到这样子的资讯呢，大概是500位嘛，那500位里面就是大概有80%的是。就是都有来这里使用过，他不是说没有来过的，都是有来这里使用过的人，那就是也有上百位的民众是支持，就是他是这边周遭的社区，就是关于这次的中正里还有华山里的一个里民。